想要来点简单又幸福的早餐吗？这一次我来分享一道超好吃的马铃薯料理，外酥内软的香煎马铃薯，上面搭配浓郁的希腊优格，还有丰富又开胃的沙沙酱，简单又美味。那我们一起看看怎么做吧。一般的优格水分很多，用到料理时候会影响到口味。把纸巾或纱布放在丸子上面，然后装优格，就可以去掉多余的水分。因为会花多一点的时间，最好前一天晚上先弄起来放在冰箱。搭配马铃薯最好的肉类选择之一是培根，我要最后插在上面的状态，可以切成小块。要慢慢让脂肪融化出来，从冷的锅子开始加热。加热金黄色的样子就可以倒出来，放在纸巾上面吸收多余的油分。这次使用红皮的马铃薯，它的特色是甜度很高，可以享受浓郁的马铃薯香味。我个人很爱使用红色的、黄色的都很好吃。最理想的方法是连带皮一起加热，这样子可以预防流出本身的甜味。这次使用有番茄，该用小番茄也可以。像马铃薯这种有黏度口感的食材，搭配清爽的番茄非常适合。增加多一个滑顺的口感，加入酪梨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这洋葱的酱味比较温和，不需要泡水，做成沙拉也非常适合。香菜可以增加多一个香味。接下来切好的食材全部放在一起调味，加入橄榄油可以增加多一个香味。基本上不需要复杂的调味，一边加盐巴一边试吃，调到喜欢的口味就好了。如果想要多一个香味，抹一些蒜头也好。煮好之后加多一个流程，马铃薯留在平底锅里面压扁，越扁面积大越好吃。加入足够的奶油来煎到金黄色。再铺一点盐巴，还有黑胡椒，就可以装盘。再贪心一点，决定增加起司。看起来金黄酥脆，有各种颜色，非常的漂亮。
靠近一闻，马铃薯的香气加上起司，还有蒜味的沙沙酱，让你口水流出来。吃一口看看。马铃薯外壳有带一点酥脆，然后里面是软绵绵的，超级疗愈。搭配微酸的优格跟酪梨增加滑顺的口感，而且培根起司有带更多丰盛的香味，每一口都好满足。想要换个口味的话，加一点点 Tabasco， 带一点辣劲，味道变得更有层次，真的好好吃。简单又幸福的味道，大家